近日赵丽颖所主演的青春爱情电影《我们的十年》发布了一版预告片，片中赵丽颖蘑菇头造型十分抢镜，与以往的长发飘飘的形象不同，此次赵丽颖把短短的碎发扣在脸上，衬得赵丽颖一张脸圆润可爱。据悉在电影中赵丽颖饰演假小子张静一，将与乔任梁上演一段青春校园故事。此前赵丽颖在和霍建华合拍的电视剧中妖女形象深入人心，如今的蘑菇头造型让人眼前一亮，有些反差萌。